一篇讲晒，一篇同你讲晒时事热话。国家官媒《人民日报》及新华社早前开腔直斥香港嘅教育毒瘤教协，教育局宣布全面终止与教协嘅工作关系，教协成众矢之的，昨日终于土崩瓦解，向大家宣布真收档。创会至今48年，以及有超过90,000名会员嘅教协，昨日正式宣布解散。教协被内地官媒狠批同埋遭港府割席之后，近日曾出多招求保命。教协继今年3月初退出民阵工作，6月退出支联会后，再高调退出职工盟以及国际教育组织，并将所有过往制作的教材从网站下架，成立中国历史文化工作组，声言制作老师参考书目以培养家国情怀等。可惜一切都太迟，未能补救教协昔日的过错。自昨日教协主席冯伟华召开记者会表示，近年社会和政治环境改变，加上近期一些急剧发展，教协承受巨大压力，面对严峻的危机。理事会已尽最大努力寻求继续运作的方法，但至今未能看到前景。在难以延续工作目标及无法找到化解危机的方案下，经理事会一致通过及监事支持，决定解散教协，并立即启动相关程序，教协彻底消失，认真大快人心。不少网民都买定香槟庆祝这个好消息，看看大家怎么讲。好快到职工民、民阵、记协，教协宣布解散，下个应该到记协了啩？历史咁耐就摆喺你哋太疯狂，偏离教育初心。要求有关单位呢，立刻咧清除毒瘤，追究有关人士，以免祸害下一代。快啊！